1989年，鲍勃拉扎说他曾经在51区附近参与过外星飞船的逆向工程。他不仅见过飞碟，还知道飞碟是如何飞行的。如果他说的是真的，那么人类可能早就已经接触过外星科技。因为按照他的说法，他不仅参与过相关的项目，还亲眼见过那些飞行器。拉扎声称，在51区附近一处名为 S4 的秘密基地中，存放着9架来源不明的圆盘形的飞行器，而他有机会近距离接触过4架。在这些飞行器里，有一架给他留下了非常深刻的印象。这架飞行器大约有12米宽，接近5米高，整体呈现出经典的圆盘形态。但真正奇怪的并不是它的外形，而是它的制造工艺。拉扎回忆说，飞碟的表面看不到任何的铆钉、焊接或者是拼接的痕迹，整个机体像是由一整块金属直接塑造而成，那种金属呈现出灰暗色的磨砂质感，既不像钢铁，也不像任何他所熟悉的航空材料。更重要的是，在整个飞行器的内部，它几乎看不到传统飞机应该有的结构，没有复杂的线路系统，没有巨大的发动机，也没有常见的推进装置，取而代之的是一种完全陌生的设计理念。根据他的描述，飞碟的内部被划分为了3层结构，最底层安装着3个圆柱形的装置，他认为那些装置就是所谓的引力放大器，而在它的上方则是一套被称为反应堆的核心系统。拉扎相信整个动力系统都围绕着一种神秘的物质展开，也就是115号元素。但比动力系统更加让他震惊的是飞碟启动时发生的变化。有一次，当设备通电以后，飞行器内部的一段拱形结构开始发生变化，原本封闭的金属墙壁逐渐变得透明，就像是一整块玻璃凭空出现在了金属内部一样。透过那一片透明的区域，甚至能够直接看到外面的景象。而就在这时，更加不可思议的一幕出现了，一些从未见过的符号开始浮现在透明的表面之上。那些符号既不是英文，也不是俄文，不像任何已知的人类文字，它们看起来像是某种信息界面。直到几十年以后的今天，拉扎依然无法解释自己当时究竟看到了什么。而这也成为了整个事件最令人着迷的地方。因为如果他的说法属实，那么那架飞行器所代表的技术已经远远超出了现代科学认知的范围。而更值得注意的是，就在鲍勃拉扎公开这些说法的几十年以后，美国国防部陆续公开了许多的 UAP 影像资料。这些资料里的飞行物展现出了远超传统飞行器的机动能力。它们究竟是什么，至今并没有明确的答案。当然，这也并不能证明外星文明的存在，但却让一个问题变得更加的耐人寻味。如果这些 UFO 真的来自于宇宙中的其他星球，它们到底是怎么来到地球的呢？毕竟距离我们最近的恒星比邻星都有4光年远，就算以光速飞行，也要整整4年才能够到达。而银河系里的几千颗恒星之间的距离，动辄几十、几百，甚至几万光年。按照我们现在的科学水平，根本不可能完成这样的旅行。所以问题来了，如果 UFO 真的存在，它们到底靠什么飞行呢？一直以来，人类都默认了一件事情，从 A 点到 B 点，最快的方式就是走直线。于是我们不断地研发出更快的飞船，更强大的发动机，希望能够无限地接近光速。可问题是，越接近光速，所需要的能量就越恐怖，而且还会出现时间膨胀等一系列相对论效应。换句话说，靠加速解决星际旅行的问题，几乎走到了尽头。那么如果换个思路呢？如果不是让飞船飞得更快，而是让空间本身发生变化呢？根据爱因斯坦的广义相对论，引力其实并不是一种力量，它本质上是时空的弯曲，质量越大，对时空造成的扭曲就越明显。比如太阳，它不仅能够影响行星的运行，甚至连光线都会被它的引力拉弯。时间也是一样，在不同的引力环境下，时间流逝的速度并不相同。既然引力能够改变空间，也能够影响时间，那么接下来就出现了一个大胆的猜想，如果能够人工制造出超强的引力场，会发生什么呢？答案可能就是折叠空间。想象一下，你在纸上画2个点，正常情况下要从一个点走到另一个点，只能够横跨整张纸。但如果你把纸对折，让2个点贴在一起的话，距离就瞬间归零了。飞船不需要飞越几光年的路程，它只需要穿过被折叠以后的空间就可以了。这也就是后来被称为曲率引擎或者是时空扭曲推进的概念。但问题又来了，这么强大的引力从哪里获得呢？
鲍勃拉扎曾经提到过115号元素，这种元素拥有特殊的引力属性，能够产生并放大引力场。如果再利用反物质作为能源，就能够释放出难以想象的巨大的能量。这些能量驱动引力系统运转，最终让飞船周围的时空发生扭曲。换句话说，飞船并不是在宇宙中高速飞行，而是在移动空间本身。当然，截止到今天，这一切都没有被现代的科学证实，也没有发现稳定的115号元素，所谓的引力放大装置也没有公开的证据。但几十年以来，这套理论始终是解释 UFO 推进方式最著名的假说之一。